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鞋底呀。我现在呢是准备坐 Inter 的大巴回基督城。哎呦，把这个包，这样放。好了，可以了。Inter 这个大巴车那是真不错，国有企业，哎呀，搞得很好的。最重要的是准时啊，说几点到那真的是就几点到。他这片是不怎么堵车，虽然呢新西兰是没有什么高速啊，没高速的，全程都是国道，但是呢安全意识不能丢啊。9:27，咱呢已经是出发了，回基督城200多公里，大概4个多小时。到这个奥马茹啊，就是看一下小企鹅，昨天呢也如愿以偿的看到了，也拍到了，真的就是你们仔细看我给你们拍的那个视频，就在那个洞口，因为那边就是那边有三个窝，住了三只小企鹅，知道吗？那三只他们晚上10点多准时回家，你再守着就行了，就是不要吵他们，不要打扰他们，就站在那儿静静的看他们回家就好了，很有意思的。我觉得是比在里边有意思，因为里边太远了，除非你那个买那个60个人的那种，就是 VIP 座位，那个实在是有点贵，扛不住。然后普通票的话，真的好远啊，啥也看不见的感觉。好了，这刚上车我就犯困了，9点多就发车了，我是6点多就起床了，工作了一会儿，吃了个早餐。哎呀，睡一觉。这还有个老船长的造型啊。这里呢是提马卢的市中心，汽车在这停靠一阵，休息上10几分钟。哎呦，咱现在是上车睡觉，下车尿尿，到了景点拍个照，给你们看一个有意思的啊。乒乓球拍子和乒乓球就放在这底下的，你看随时可以打，挺好的，好几个拍子，还是双鱼的。就是这个拍子感觉发挥不了什么功力呀、啊，我打乒乓球还行呢。这是英特尔的车站，两个车在这儿休息呢，继续出发。哎，我就继续睡觉，我觉得这挺好的，不操心。这新西兰啊，不愧是长白云的故乡，它这边这个云真的是非常漂亮的。又低又白，天空特别蓝，衬托的。这条铁路还能发挥作用啊！我有的时候一直以为这边铁路没用呢，原来现在是搞的是货运列车。哎呀，4个多小时啊，总算是进城了，基督城，我又回来了。基督城我已经来了3趟了，这一次呢，准备住进朋友家里。这个朋友呢，大家也见过，出过镜头。那大哥说，我回基督城就住他家，休息一下。这不愧是30多万人口的大城市，居然还会堵车。总算是回到了市中心了。这基督城应该是我在新西兰最熟悉的城市，来来回回穿城。到了。行李出来喽，这就是我的包。哎呦！早上起得早，头都没洗，就随便抹了下脸。基督城，基督城，来来回回穿了3趟。我先在市中心逛一逛。基督城啊，可是妥妥的大城市，新西兰南岛第一城，这算是核心的商业区了。介绍一下啊。这位呢是猪猪，这位呢是小雨啊。这位猪猪姑娘呢是跟小桃就是认识，
最后呢也算是阴差阳错，在那个马来西亚先。对对对，我跟小桃是在马来西亚的仙本那青旅认识的。对，就是跟你见面了，已经聊了两三天之后，另外一个大叔进来，然后说你是鞋底，原来是一个。对对对对对对，然后最后最搞笑是，我今天能跟他见面是因为他前面是住在那个达尼丁，是吧？他住那个达尼丁那个青旅，然后认识一个女孩，那叫是这样子的、啊，就是我和那个女孩一起从那个伊夫卡基亚到达尼丁、啊，然后我在小红书上面认识一个男孩子，他开车，然后他带我们去看海豹，去看那个大海鸟，我们三个人在一起。对，然后鞋底在达尼丁的青旅认识那个女孩，然后鞋底往前面走的时候就是。在蹲企鹅的时候，然后认识那个男孩。就我对，我觉得昨天晚上的时候在那蹲企鹅，认识那个男孩。然后你给那个男孩看那个小企鹅的视频，结果那个视频是我拍的，然后那个男孩看到了那个女孩的头像，哎，发现不是我们一起的吗？然后最后他们两个就把鞋底拉进了群里面。但是我是他们两个之前都不认识鞋底，然后我是鞋底的铁粉，然后我特别想见鞋底，但是鞋底在带你盯进来的那个女孩在那个奥马鲁对对、嗯、对，奥马鲁见到那个男孩，对，然后我在基督城，我本来以为鞋底来过基督城不会再来了，结果现在又来了，然后我终于见到鞋底了。对对，所以说呢，就这样的一个。我反正很小啊。对，我不是还有那个荷兰星吗？他说、啊、我当时刷他的小红书的时候看到他见了你，我说我好羡慕、啊、而且他也见到那个 Icy， 就是都是我想见的人。对，我明天要跟荷兰星见面。哇，替我向他问好。好的好的。就是其实因为旅行真的就这一个圈子，如果说你在新西兰旅行啊，其实大家住的位置都差不多，都在青旅里面。对对对对，青旅都很容易认识。然后这位呢是小雨在这儿留学生啊，来，我们下午呢我们都聊了好几个小时了。 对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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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干个杯干个杯。这是小雨的车，那这个怎么坐进去啊？还要放行李。对对，挪一下，先下来一下。我以为要坐在上面移呢。对，我得把包放到后排。你把它行行，能坐下了吗？可以坐下。好好好，可以吧，没事，这样可以吧。好的，来，这个小包我帮你拿着吧，要不？啊，行。没事，这是我的。哎呀，哎呀，坐小雨的车，小雨把我送一下，送到那个朋友那儿。向左转，然后继续直行。小雨，你在这边待了多久了？几年了？疫情过来的。哦，那就两三年了。哦。嗯，在这儿读大学呢。对。都在环球旅行的嘛，确实这个圈子好小啊，就是我一口气把你认识的三个朋友全都认识了，那是那个小桃，还有那个女孩叫啥、啊、名字？一波叫 Rain， 然后昨天那个小哥，对，昨天我跟他是两个人在那蹲守那个企鹅，然后他又去了，然后在那蹲守的时候呢，我说我有个朋友给我发了一段视频，说就在这儿蹲守的。他说啥视频？然后我一看，他说这个朋友不就是我的朋友吗？啊，就是你拍的，最搞笑的。咱那已经到了，拜拜拜拜。我说小雨这个车啊，那都是几千年没洗的车，你看到没有？蜘蛛都挂网了，快走快走。没有没有。我在那个澳大利亚买的车，也是这边全是蜘蛛网，我这里头还住了一只蜘蛛。它是这个样子。对啊。就是它特别容易结蜘蛛网，就是你开两天就。就是蜘蛛网很多了，对对对。拜拜。走了。就这个刘大哥，我上一次不是在这儿吃的面条嘛，加了个微信，然后他说这一次回到这个基督城，没事干的时候就住他这边，可以聊聊天儿。就这家面馆啊，我上一次不是住在这附近嘛，那个监狱的青年旅社，晚上走路到这边来吃了一碗面条，他这边是纯手工拉的面啊，我刚好呢，哎，有空呢跟这个大哥研究学习一下如何拉面条，现在大哥在里边做饭，有一些外卖的单子，知道吧？我呢就说赶紧的。哎呀，工作呀，工作，
环球旅行啊，这个圈子不是很大的，就你要一直在路上走，你就会遇见很多新朋友啊，通过这些朋友呢又遇见更多的朋友，这么一个圈子，然后呢你会发现哟，这个朋友和那个朋友也认识，就可以在一块儿就拉个群就可以交流了，就会问点有用的信息了，就是其实大家都是在相互交流，就是环球旅行中哪些国家有意思，哪些国家值得去，哪些国家有些坑避免掉，就这样子的，知道吧。现在先说一下啊，就是我今天呢是到了基督城嘛，这两天可能就是在基督城休息一下，休整一下，因为我这绕了一大圈了以后也真蛮累的，还有就是我需要有个时间来工作一下。今天是收到了这个美国驻这个墨尔本领事馆的邮件，就是他那时候我不是面试嘛，就是美签面试，他让我回家等邮件，告诉我下一步怎么做，我就等了快一个月，他呢终于是给我发了邮件了，他让我再补充一点这个材料，当然这个材料对我来说很简单啊，就可能过后半个小时就搞定了，如果说他审查我过了，可能就差这个材料的话，那么我再提交了这个材料，可能我就觉得美签应该问题不太大吧，因为他没有说是就是发一个邮件过来说不好意思啊，你已经被拒签了，那没有的，那我至少我还有戏，知道就可能是八成有戏啊。这是美签的，因为我很想的是在今年回国之前把美签和加签都拿得到嘛。加签呢是这样子，加拿大签证呢，我不是前面他让我在30天之内预约这个采集指纹嘛，我预约的是过几天，所以说我现在休息完以后就一点一点的往上走，休息慢慢的回去，过几天呢我到加拿大的那个领事馆去做一个这个采集指纹照个相，就基本上就搞定了，就等消息了，知道吧。因为美签如果都能拿到的话，加签的话应该是也跑不掉的，因为他们这些信息都是互通的，知道吧。然后紧接着我可能就去就是其他的几个岛国转一转，在这边等一等，知道吧，就是不要飞得太远，拿到一个签证了再走，或者拿到两个签证再往北走，因为大洋洲这边吧来一趟不容易，知道吗？就想着多去几个岛屿看一看，都刷一下，知道吗？好了，这个视频呢到这结束，希望大家能喜欢我的环球旅行纪录片，点个关注，点个赞。就是最后一说，环球旅行跟环球旅游，还有就是那种度假旅行，可能还都不太一样，好吧，就是我们这种呢属于环球旅行，大家可能都年轻人都没有特别多的那种钱，就都会节约经费的，所以说我们都会选择住这种最便宜的背包客青年旅社，就一个床位的这种，所以呢就很容易就遇见同类型的朋友，这样的，好吧。如果说你说你住酒店的，你大堂 check in 完了以后你就回你的酒店了，你就不出门了，知道吧，你就很难跟人家沟通交流。而我们呢 check in 完了以后呢，你看你还得到厨房去，是不是做饭吧，是不是还得认识朋友，是吧，就这样的认识的，一个朋友接着一个朋友的介绍，这样大家就可以共享很多信息。所以说当你开始环球旅行的时候，你就知道这个圈子有多小了。好吧，这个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拜拜。想看鞋底更多的环球旅行纪录片的朋友，可以打开今日头条或西瓜视频，鞋底的主页有合集功能，点击进入选择您感兴趣的国家观看视频，大家记得点赞哦。